一部战争电影说到底是关于人的。千里这个角色，我觉得我心里本来就有，跟我个人也很像，跟家里那份情感的牵绊心里一直都有。妈，我哥离开家十年，有点恨又有点崇拜。万里他其实是一个江边的野孩子，因为从他哥身上发现这种军人气魄，然后就想跟着他入伍。我要跟你打仗去，其实也是想寻找一下自己的价值。你跟着雷排长。雷公这个角色啊，就是超期服役的老兵。我跟老师站一块，哎，管得了。好嘞，来。嗯，挺好，行。嗯，我觉得行。我就得就是，是吧？就这个，跟唯一能撒娇的就是跟他。嗯，这个人呢是非常护主子。你睡我上铺。雷公把七连的那些战士都当作自己的孩子，记住了，在七连，他就是雷爸，就是雷爹。徐宗荣他其实是火力排排长，你记着，你是笑口常开之人。嗯，当你回头看他的时候，这应该是笑嘻嘻的，乐着，看见没有？太严肃了，这个。介绍一下，我叫徐宗荣，性格里面比较开朗。踢到被子，我这脚挂到被子，没关系没关系，但是这个就特别对啊，从内心散发着快乐的战士。李章，一生是一个上海兵，有军人文化。到底是城里人啊，我可真惊喜。你这奖状奖状怎么拿回来了？你要说我温柔吧，其实一点都不。我是有一些苛刻的，知道吗？这是什么地方啊？一人，七人，不是现在这个样子。老哥，你这边动了一艘人的枪。平和不打仗的时候是一个很安静的，然后一个比较闷的人，但是他上了战场上是非常狠的一个人，一个神枪手。对。这个戏最好的东西就是每一个角色都是生动的。抗美援朝保家卫国三年的船员，国民都付出了重大的代价，给我们争取了几十年的和平，就是为了新中国的一个更好的明天，然后千千万万的家庭过上幸福的生活。那么多的志愿军前辈，他们的命都没有了，所以我们更应该珍惜当下的生活，珍惜当下的幸福。